Hello， 大家好，我是妮妮家的汉堡，今天继续为大家带来搞笑脑洞美漫《辛普森一家》第25季第9集。周一绝对是所有打工人的噩梦，好在人们还发明了摸鱼来与之对抗，集中趁着接水的时间闲谈，绝对称得上是浑水摸鱼之最。兰妮和卡尔就在此聊起了新电影《辐射英雄》，刚巧这部电影辛巴还没看，就不允许他们谈论，可他3天前就上映了，现在还不让人吐槽，未免太强人所难。既然他不想听剧透，卡尔就干脆让他去别处喝水。辛巴被逼急了，直接抱了个水桶走，这一桶灌下去，那身体自然受不了。结果去厕所方便的时候，里面的人也在谈论电影的片段，就连带孩子去吃饭都免不了被快餐店联动玩具剧透，甚至牧师布道都列举了辐射英雄的桥段。无奈之下，辛巴只能用更大的声音对抗，然后他就被扔出了教堂。经历了以上那些时候，辛巴终于下定决心，在被剧透完之前去把电影看了。他这番话引起了连锁反应，全家人都叽叽喳喳说要去看，可这样一来就没人照顾小金了，于是只好又去请那儿童学女硕士。再见麦基，再见 Money。4个人的票价着实是不便宜，辛巴现在只希望这电影能值回这钱。刚开始看起来还不错，4位摩托车手冲进了迪厅，头盔摘下是几个面容姣好的辣妹，再然后辐射超人冲了进来，对着自己的脸就是一顿猛喷。说来也奇怪，刚刚还对他恶狠狠的妹子，转眼间全都放下了枪，对他青睐有加。原来这是一款男性香水的广告，无需开口，效果立现。刚刚被调动起来的兴趣被当头浇灭，辛巴愤愤不平，张口就开骂。有观众受不了就让他安静一点，不想这家伙更加蹬鼻子上脸。你竟敢要我闭嘴！这家伙在打电话，他在发短信，他在秀恩爱，纳斯还把宝宝带来看9点档电影。辛巴越说越气，直接把眼镜掰成了2半，然后他就被赶出了电影院。现在辛巴更郁闷了，小新过来安慰老爸，告诉他不必去影院看电影，只需要非法下载一下就行了。非法下载那合法吗？谁知道呢，我只是个孩子。说罢，小新就打开了电脑开始教学，这方法确实不难，辛巴学起来都无压力。接着父亲俩就在家里看完了辐射英雄。上班的时候，辛巴迫不及待找小伙伴讨论，可那部电影都过时了，他们现在讨论的是007系列的新电影，这就很尴尬了，又触碰到了辛巴的知识盲区。但这次他没有像上次那样落荒而逃，而是把电脑资源的事分享给了朋友们，免费看电影这等好事儿他们怎么会错过？于是哥仨就在家里看起了院线电影。不得不说，这比在影院舒适多了，别的不提，就不花钱这一点就完爆。得到朋友们的夸赞后，辛巴下定决心要为大家建一个影院。辛巴的盗版碟剧院很快就支棱起来了。简单介绍将要播出的电影后，辛巴就退场了。这没广告的电影就是看得舒心。结束后，在场的观众都由衷的鼓起掌来，就连弗兰德都觉得这后院就像是天堂的一角。刚开始辛巴以为这是被允许的，所以也显得很高兴，直到听辛巴说这是他非法下载的，他马上就变了脸色，因为好莱坞说盗版是不对的。辛巴对妻子这番话嗤之以鼻，说自己就一介草民，凭啥支付那么高的票价去养制作人？辛妈觉得跟他说不通，就回房了。次日，他写了封信寄给好莱坞，里面还包括看了盗版电影的票价。不过引起制作人注意的不是这钱，而是这信。他阅读完毕后，马上接通了 FBI， 探员拿着这信一路跑到了最大的办公室。这间办公室里的人只有一个目标，那就是抵制盗版，支持正版。最高长官看到那封信后，立刻下令对侯默辛普森实施抓捕。此时辛巴还在后院播放电影，没过多久 FBI 就包围了这里，他们捣毁了爆米花，制服了前来说和的警长，还说他们违反了美国版权法。辛妈听到动静后问是怎么回事，还以为附近有色狼出没。这时长官说明了来意，即抓捕从事盗版电影活动的策划者侯默辛普森。别人都这么说了，辛巴也没意识到危机，还为被称作策划者而沾沾自喜。直到那长官又说感谢英勇的美国告密者，他才反应过来自己被出卖了。辛巴用愤怒的目光扫过在场所有人，他迫切地想知道这叛徒到底是谁。可惜时间有限，不容他细想就被抓住了。还是小新有办法，按下了播放键。那些探员忙不迭把眼睛捂住，受版权保护的资料。趁此机会，辛巴赶忙向栅栏外爬去，可惜吨位就摆在那里，没扑腾几下就被逮住了。临走之前，他把唯一的心愿告诉了妻子，找出那叛徒，替他报仇。辛巴还诅咒说，出卖我的人会永远被无法承受的罪恶感倾倒，永远。和辛巴同期入狱的人很多，他就随口问大佬们都犯了什么事儿，跟想象中的罪犯也差不多，就抢银行贩毒这些。和他们相比，辛巴这似乎不算什么。然而得知他是盗版电影之后，整辆狱车都炸开了锅。什么？你竟然白嫖人家辛辛苦苦做的电影？就是因为你这种人，我的传媒股票才会跌。我弟弟就是因为盗版才丢了常务的工作。这些大佬们气不过，又开始上
上手，全车人都扑向了辛巴，结果导致车子突破栏杆滚下了山坡。更糟糕的是，刚好停在了火车轨道上，此时正好有辆火车朝这里来，生死关头，所有人都逃命去了。辛巴也想逃，可他的腿脚被勾住了，看样子是天要亡他，跑是跑不掉了。眼看着车越来越近，越来越近，然后开上了旁边那条轨道。没想到辛巴因祸得福，坐上了火车。此时全家人正在家吃饭，正好就谈论到了辛巴剽窃的事。小新义愤填膺，觉得告密者阴险狡诈，辛巴做过那么多的荒唐事，这算得上是最不起眼的一件了。就连辛小妹这次也偏向辛巴，在她看来，老爸是为了别人才剽窃的，他给居民们提供了更好的电影观感，他也想不通是谁会去揭发他。两个孩子都这么说，辛妈更加良心不安了。这时辛爸回来了，和孩子们的欢呼雀跃不同，辛妈希望丈夫能去监狱自首，辛爸自然不可能自投罗网。辛小妹说她知道一个地方，不关心网络盗版法律，那就是瑞典领事馆。瑞典大使很慷慨地收留了辛普森一家，因为在他们的认知中，所有的电影都应该被免费共享，而好莱坞工作室才是真正的小偷，居然声称所有卖座的电影都在亏钱，这想法倒是和辛爸他们不谋而合。正当双方交谈甚欢的时候， FBI 的人已经包围了领事馆，并且还带来了一支重金属乐队。谁能想到刚才还温文尔雅的大使，现在居然对着这摇滚手舞足蹈。不过想凭这个逮捕辛爸还差点意思，再加上这里有吃之不竭的美食，还有老婆作伴，他可以待到天荒地老。超感谢你能陪我经历这些，你就是全世界最好的老婆。听到这话，辛妈再也抑制不住内心的愧疚，她向辛爸承认自己就是那个告密者，是我向联邦调查局举报的，让丈夫陷入这样的境地，她很伤心也很难过，但她直到现在也不觉得自己有错。而辛爸如今的感觉就是像被全世界抛弃了，我曾经拥有你的支持，但现在我一无所有。他现在是真正的心如死灰，不再想着脱罪，而是自己走出了领事馆。这可怜的男人连肉团都忍不住为他落泪，就算是我爱你也抚不平他心中的伤悲。很快辛爸对抗全人类的案子开庭了，人类的代表是好莱坞制作人贾德·阿帕图。贾德强烈斥责了辛爸的行为，他说他是艺术的敌人，不仅伤害了以此谋生的人们，更伤害了以他们谋生的人们，比如说健身教练、私人顾问等等。而且那些盗版碟居然删减了导演的评论，那些精彩的片尾花絮就这样被一剪没了。在如此有理有据的指控面前，辛爸无力辩驳，也不想辩驳。这时辛妈在背后鼓励他，让他也说出自己内心深处的想法。我知道我伤害了你，但现在请你相信我，这会有用的。有了妻子的支持，辛爸重新振作了起来。对于自己的行为，他确实有话要说。尽管被电影人指控剽窃，但他自己归根结底是个普通人，也正因为是普通人，所以他才想要和独权者们抗争。辛爸说，最初他的妻子不相信他，也许他忘记了曾在婚礼上许下的诺言，但在黑暗即将来临时，仍旧是他给予了他无穷的力量与勇气，让他能坚定地为信仰而战斗。说罢，夫妻俩紧紧相拥。一个家庭不顾一切与体制抗衡，却失败了。这番演讲完毕后，那些电影人全都围了过来，说想要买下这个故事的版权拍电影。当然，那些对于辛爸的指控也全都撤销了。辛小妹有些不明白，为什么这些人恨他，还要为他拍电影。FBI 的长官却已看透了一切。虽然好莱坞是由打压普通人的大公司运营，但这些大公司却会拍普通人关于反抗打压他们大公司并且胜利的电影。由辛爸的真实故事改编的《激流勇进》很快就拍摄完毕了。完结那天，人们汇集在后院，打算给辛爸一个惊喜。尽管这部电影下周才上映，但他们已经搞到了资源，准备提前观看。辛爸听到自己的电影被剽窃，火气顿时就上来了：你们都去死吧！盗版就是剽窃，你们这是从我们嘴里抢钱。从此刻开始，他不知道什么叫剽窃，只知道利润分红。他不仅要求人们去影院观看，还要他们夸电影好，广告的东西也必须买。辛妈觉得丈夫此举有些太过了，你忘了不盲目重复带来的教训吗？有求必应身体喷雾。电影上映那天，影院只有兄妹2人。电影结束后，小新问妹妹的看法，哪一方才是传统意义上的好人？是电影媒体大公司，还是网络自由的群众？虽然双方都声称他们的意图是高尚的，但最终他们都想要能偷多少钱就偷多少钱，所以每个人都是盗版者。最糟糕的是，好人或坏人，正义或邪恶，似乎很难对本集的双方进行划分。在利益面前，敌人也可以是朋友，而朋友也可以是敌人，甚至连自己都可以反抗自己。不过我们唯一能够确定的是，剽窃和盗版的行为确实是可耻的。尽管辛爸的做法可以理解，但绝不意味着这就是真理。电影人的劳动成果确实应该保护，但也不应该容许他们给观众喂食。只是我们的抵制应该更有理有据，而不是单纯的以恶制恶。
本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小伙伴别忘了点赞、评论、加关注，咱们下期再见，拜拜。